大巴窑溪民众俱乐部的洗肾中心今天开幕，为有需要的居民提供更便利的服务。这也是全国肾脏基金会 NKF 首次在民众俱乐部设立洗肾中心。大巴窑溪民众俱乐部的洗肾中心获得光明山普觉禅寺慷慨捐赠140万元，这里设有20个洗肾台，可为多达120名病人提供服务。也是璧山大巴窑集选区议员的交通部高级政务部长徐方达为洗肾中心主持开幕仪式时表示，当局将连同义工们和 NKF 合作，首先鼓励居民保持健康活跃的生活，因为预防防御胜于治疗。第二，帮助居民通过定期的身体检查，注意健康。如果健康发生了一些问题的话，就第三，有必要的话，尽早求医，把病情控制好。洗肾中心也扮演外展中心的角色，可供居民查找同肾脏健康有关的信息。